那假如说今天我要去画的这一间呐，我也不知道它的格局大概是长什么样子，没关系，我们就拿别人已经画好的，好来去使用。例如说，我想要知道那个，中正路，例如说几号，板桥，新北市板桥区中正路，假设15号，好，那15号，假设今天是10楼。的格局你不晓得没关系，那也许10楼、11楼或12楼，他有一间他卖掉，他只要卖了房子，他就会提供这个格局的图。好，我们现在去找到这张图。所以，例如说打开浏览器，例如说在这边，我们就直接找那个房屋买卖。那房屋买卖可以找到很多，例如说我就随便选一个，因为这一家我没听过，永庆我有听过，好，我们就点永庆，或随便任何一家都可以。但是可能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去找，例如说新北市板桥区，然后接下来再输入中正路，好，例如说15，找找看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可以找到那个附近的。那这边如果说没有15，那我们就直接输入中正路。这边是不是会有一些相关的中正路？因为它不可能标出来是详细的地址。好，例如说在这个地方，好，假设这一间好了，这一间。接下来我们是不是这边可以看到它的格局图？我重点要用的就是这张格局图。好，记得哦，把这一张图片滑鼠右键复制影像，复制影像，然后贴到 PowerPoint 里面，把它贴在这边。好，那有了格局图，可是我们没有必要帮这家公司去打这个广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会希望说把这个 logo 啊拿掉，怎么拿掉？最快的方法，快点两下，在色彩里面，在图片工具格式的色彩，这边有一个设定透明色彩，点它。如果您觉得去的，不是很干净，再点。当然，如果我们今天有学过 Photoshop 的话，可能一指就直接去掉了。好，这是提供给你参考的啦。不过不管怎么样，其实我们可以稍微把这个地方删掉，这个地方删掉。啊，算了，这个进出的楼梯间我们都可以自己画。好，重点是复制，然后贴回去我们刚刚这一张图贴上。来，我们等一下试着去画出来这样子的内容。这样大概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好，请你们动手做一下。